衰老呢个议题千百年嚟一直都系人最想攻克嘅一个议题之一。尽管而家科技同埋知识高速发展嘅今日，人嘅寿命上限始终都系仲系处于一个摸索紧嘅一个阶段。但最近延缓衰老嘅话题上面，科学界有咗一个好大嘅进展。今日就陪同大家一起睇下最近嘅研究系点样实践到延缓衰老啦。Hello， 大家好，我是 Eden。 如果你是第一次入嚟呢个频道的朋友，这个是个知识成长型的频道，而我会陪住你去用认知影响思维，用思维去影响生活，从而收获一个更加好的自己。如果你想了解一下 Eden 是哪个的话，揿入嚟呢条影片度望一望啦。同时，如果你对健康和成长都是有渴求的朋友，立即订阅 Eden 的 channel。 Eden 之后都会出很多的片去讲相关的资讯，不要忘记在留言处同 Eden 去互动， Eden 都会很细心地回复。事不宜迟，我哋而家立即开启今日嘅内容。千百年嚟，生命嘅议题就一直困扰住一班好出色嘅科学家。疾病喺先进嘅科技带领之下，好多以前认为系不治之症嘅疾病，而家都不断揾到一啲好新嘅解决方法，慢慢喺呢二三十年入边，慢慢被攻克。而引领住人走向终点嘅衰老问题，近年喺科学家嘅不断努力之下，为这个死局都带来一个新的破解之法。虽然现在目前科学家还未找到个突破人类寿命上限的最终密码，但在近几年的研究成果当中就已经可以见到相当之出色和接近。而在近期延缓衰老的议题上面更加有着重大的突破和发展。而今期的节目， Eden 会陪同大家一起了解一下最近医学领域上面对于延缓衰老都有什么最新的发展和发现。而身为普罗大众的我们，又怎样可以做到延缓衰老的效果？今期的主题我们会着重讲下睡眠是怎样影响着衰老。2022年4月2号，韩国科研团队在美国知名期刊 Aging 上面发表了一篇关于睡眠质素和端粒长度的研究论文。而当中研究的主要内容是将238名55至88岁患有早期阿兹海默症又称脑退化症的病患进行一个为期一年，而有关睡眠质素和白细胞端粒长度的相关研究对照实验。当中的研究结果实在令人大为震惊，结果显示睡眠质素和白细胞端粒的长度是成正比关系。那就意味着实验当中患有早期阿兹海默症而且睡眠质素较好的病患，他们白细胞端粒的长度是比同为实验组睡眠质素较差的病患有着更加大被治愈的可能。千祈不要小看这个实验结果，它直正可以反映出睡眠质素是怎样影响着衰老。在讲他们的之前，有必要先讲下什么是端粒 telomere。 而当中研究论文一直反复提到的端粒 telomere， 其实是一种存在于细胞染色体末端的一小段 DNA，而它最主要的作用是为了保持染色体当中的完整性和控制细胞的分裂周期。而端粒的长度决定了细胞复制的能力，细胞每复制一次，端粒就会缩短一次。而当端粒完全被消耗的时候，细胞就会处于一个衰老状态，而身体的新陈代谢都会因而减慢。而人体大量的衰老细胞累积的话，人体和器官就会因而老化，衰老的现象就会因而形成。而衰老的出现就意味着器官的运作都会因而减弱，免疫系统的机能都会因而倒退，很多疾病都会因而出现。而其后2020年另外一篇刊登在世界权威学术杂志 Cell 的一篇论文就显示，被剥夺睡眠质素受试的动物果蝇，它们比对照组有正常休息的果蝇寿命缩短大约 50%。 而两个研究论文都指向睡眠质素是对人和对其他碳基生物来讲都是十分之重要的，因为睡眠具有一个强大而且独有的功能，修复不断断裂的 DNA， 而 DNA 的修复正是可以在睡眠当中才被激活。同时在2013年2月25号刊登在美国国家科学院院刊 PNAS 的一篇关于睡眠不足和昼夜紊乱的一篇论文，当中可以看到持续睡觉少过6个钟，不用一个星期，你身体上面就最少有700种基因开始改变。讲的不是700粒基因，而是700种，而每一种存在在你身体上面都是以上百万去计算的。而当中这些基因一旦发生病变或者减少的时候，当中的影响可以变得很严重，而
当中受影响的基因包括有负责新陈代谢、控制炎症、免疫力等一系列的基因，而新陈代谢一旦减慢，慢性炎症持续地出现，大量的 DNA 断裂而无法修复的话，最严重可以导致到遗传信息因而改变，进而诱发遗传性的疾病，就好像肿瘤和癌症等等。所以千祈不要忽视睡眠和睡眠质素的重要性，因为现在后生就可以挥霍资本，牺牲睡眠的时间，因为病最终都会回到自己的身上。既然我们拥有着最智能的身体，懂得自我调节和修复，不需要你花大价钱去进行维修和保养，那为什么不做好这件事情？每日都睡最少7个钟头，确保有个足够而且有质量的深度睡眠。深度而且具有质量的睡眠可以帮你修复随时断裂的 DNA， 帮你修复受损的细胞，帮你清理大脑当中换存的垃圾，在你需要抉择的时候帮你回归清醒和理智，身体都会因而有活力和容光焕发，你想要的目标才可以实现得到，你的人生都会因为你的努力而变得更加有趣。所以现在的你知道睡眠质素是有几咁重要的呢？那怎样才可以维持一个高质量的睡眠质素呢？医学领域的专家就有两点行之有效的建议。建议方法一，每一日都要适度地去晒晒太阳。其实我都明白夏日的到来，很多女孩子都很怕和阳光去玩游戏，怕晒黑的同时又会怕很难白得翻。但其实只要做好物理和化学性的防晒工作的话，其实就应该没有怕的了。适当地去接收一下太阳光，就可以促进体内的褪黑激素的分泌，可以帮你调节和促进睡眠的质素。方法二，每个星期不多于150分钟去进行一个中高强度的有氧训练，就像踩单车、慢跑，都可以促进这个血液循环，加速这个新陈代谢和能量的消耗。运动之后乳酸的堆积会令到你身体充满这个疲劳的感觉，睡觉质素都会因而提升。但切记千祈不要在休息之前最少3个钟头去进行一个剧烈运动，因为运动之后带来的亢奋感觉会令你更加睡不着。身为都市人的我，其实都很明白大家处于一个压力和一个精神紧张的状态当中，睡眠质素都很难维持到。其实失眠的情况在台湾、香港甚至在马来西亚都越来越严重。希望以上的建议可以帮到你减轻到生活上带来的一种压力感觉。记住睡眠真的很重要，千祈不要被目前的身体作为一个赌注。喜欢这条影片的朋友记得 like 和 share 这条影片出去给你喜欢的人，让他知道睡眠不足对他们身体的危害。在这个容貌普遍焦虑的年代，你都不想因为自己一个不经意的坏习惯造就了提早衰老的这个结果。记得衰老的过程是没办法逆转的，那为什么不趁现在去提早去改善一下这个坏习惯呢？ Subscribe Eden 的 Channel， 不要错过健康和提升自己的资讯。而 Eden 都会第一时间将最有趣和最新的科研报告带给大家，陪同大家遇见一个更加好的自己。记住我们现在目前的生活品质可以差，但对大脑的认知和思维上的提升真的刻不容缓。持续地去成长是我们现在要做的事，而 Eden 会陪伴大家在建立多元认知的这条正确道路上面一同前行。我是 Eden， 一个陪你用认知影响思维，用思维影响生活的朋友。我们下次见。